不是真的。我想着即使是讨厌的记忆，那么现在在他的视线里存在就足够了。一夜花沾满天际还美丽，你相信吗？仿佛一生只为一次相遇。曾经你说过天鹅座距离我们230光年，但现在你却如此真切地站在我面前，这一切都是真的。这个场景在我脑海里已经排练过无数次了，可当我站在你面前的时候，我却有点紧张。虽然过去我嘴很硬脸又臭，但当我遇见你的那一刻起，我终于学会了如何去爱一个人。我想以后的每一天醒来第一个见到的人就是你，我想跟你一起过充满柴米油盐的烟火气生活。唐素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唐素，上啊！思思，快去啊！胖叔，你干嘛？你都霸道这么久了，这次该轮到我了吧？黄甫爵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原来你早就准备好了。彼此彼此。我，霸总，嫁你。我就问你嫁不嫁？嫁嫁嫁！想嫁，那先把这个给签了。从今以后，你要用你的生命去守护你们的婚姻。可是你还没有答应我呢。你到底签不签？签签签。